微软扔出了一颗重磅炸弹，拆源了第一个原生1比特精度20亿参数大模型，仅 0.4GB 大小，单 CPU 就能跑，性能还能直逼同规模全精度模型。一发布就引发热议，许多网友都在惊呼太神奇了。赶紧跟我们来详细解读下。先从新模型的名字讲起 ，BitNet 是微软2023年就在开始研究的一种 Transformer 架构。第 1.58 表示它采用的是一种称为 AppsMin 的量化方案。传统大模型一般采用16比特或32比特浮点数存储权重，而新模型将权重映射为3原值-1、0、1，平均每个权重仅需 1.58 比特来表示。这招直接把模型内存占用骤降至 0.4GB， 仅为同类型全精度模型的1/5甚至1/12。RB4T 则表示模型参数规模仅有20亿，但训练语料却高达4万亿。看了这些，你可能会问了，为什么这么小的模型却能这么强呢？关键还在于原生1比特训练。传统方法先训练高精度模型再压缩，很容易损失性能。而 BitNet 从一开始就用-1、0、1训练，让模型自己适用这种简化。训练方面，它采用3阶段训练，先用海量高质量数据预训练，快速炸重点，再监督微调炸弹潜力，最后直接偏好优化，让回答更靠谱，省掉复杂算力。在实验结果上，新模型单着 CPU 即可达到与人类阅读速度相当的速度，每秒5到7个头程。CPU 端解码延迟仅29毫秒，能耗低至 0.028焦，普通笔记本电脑甚至边缘设备上都能实时运行。与同类模型相比，新模型在数学推理任务中准确率高达 58.38%， 远超蓝马 3.21B 的 38.21%， 常识推理得分 71.9%， 碾压均值 63.55%。甚至参数更大的蓝马3 8B 模型量化至1比特后，也难以打败新模型。这是几周和新模型对话的例子，让他生了几个笑话。他给出的回答虽然简短，但也蛮有意思。其实微软在1比特大模型上的探索还要追溯到2023年，当时他们就提出了 BitNet 的框架。紧接着原班人马在上几篇论文的基础上做了优化，提出 BitNet B1.58， 后续还开发并拆源了针对 GPU 和 CPU 平台的专有推理库等等。微软掺了这头，你觉得1比特大模型还能用在哪些场景？